在一个遥远的森林中，生活着一位叫做小寻寻的女孩。她是这片森林的守护者，总是照顾着这个美丽的自然环境。小寻寻有着一双温暖的眼睛和一颗善良的心。一天，当小寻寻正在探索她最爱的瀑布时，她偶然遇到了一只小狐狸。这只小狐狸有着亮丽的红毛和一双聪明的眼睛。驼看起来惊慌失措，显然迷路了。小寻寻立刻走近驼，轻声安慰着驼，并邀请驼一起回到安全的地方。就在这时，一只斑马走进了场景。斑马名叫斑斑，是这片森林的知识保卫者。它知晓这片森林的每一个角落、每一条小溪、每一棵大树的名字。斑斑看到小狐狸和小寻寻，便走了过来，微笑着说：“看起来有人需要一些帮助。”小寻寻和小狐狸都点了点头。斑斑接着说：“我知道有一处非常美丽的瀑布，它位于这片森林的深处，但那里也可能充满了危险，我可以带你们去。”三位不同的角色决定一同前行，展开了一场奇幻的探险之旅。他们穿越了茂密的树林，越过清澈的小溪，走过古老的山洞。在这个冒险的过程中，他们互相学习，分享着知识和故事。当他们终于来到那个美丽的瀑布时，他们被令人惊叹的景色所震撼。瀑布的水流如银丝一般，从高山峭壁上涌出，形成一幅绝美的画面。这一刻，他们感受到了大自然的奇妙和神秘。在瀑布旁，他们坐下来休息，分享着自己的故事和经历。小寻寻学到了更多关于森林的知识，小狐狸找到了一个新的家，而斑斑则感到自己在帮助其他生物时是多么幸福。最后，当他们离开瀑布返回村庄时，他们不再是陌生人，而是一个充满友谊和互助的团队。这场探险不仅让他们更了解了自己，还让他们更深刻地理解了这片美丽的森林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在冒险和合作的过程中，人们可以结交新朋友，学到更多，变得更强大。